殿下之弱，公诏宣扬，亲承祖训，四守国疆，终为奸人所害。君子成人，有如是也。此为国伤，呜呼痛哉！特设衣冠之种，以道宣扬之英雄也。等等，知若既是你们宣阳的王子，更是我的夫君。在我们涉河，战死沙场那是一种荣耀，可他本不该死，他是被奸人所害，而害他的人不是旁人，正是我们宣阳之人，而他今天就站在知若的坟前。以离，今日是知若下葬的日子，不可胡来。宣阳吉义还不出来认罪？我不知道四嫂在说什么，请四嫂节哀顺变，不要胡言乱语。来人，四嫂伤痛攻心，神志不清，快把她扶下去。当初阿莫发现童城布下火阵，派人找父王请求支援，只要援兵一到，我们宣阳便可大胜，就不会有今天的葬礼了。可是送信之人却在途中被人截住了，而截他的人就是你，宣阳吉义。我今天就要杀了你，替知若报仇，以及他在天之灵。四嫂，不要！把他给我拿下！洛阳，娘亲，娘，娘亲，娘，娘，娘亲，洛阳，娘，娘亲，娘亲，娘亲，住手！娘，娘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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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娘亲。洛阳，是娘对不起你，所以你要快点长大，以后昭云殿啊，就靠你了，知道吗？娘，没事儿，娘啊，很快就可以见到你爹了啊！四嫂，阿莫。是四嫂对不起你，以后洛阳就拜托给你了，不要。金黄沙满天，回神的一瞬间，安心进你的容颜。桃树下缠绵，笑容的耀眼，刻骨思念。一往千年也不灭，我们说好的诺言，就让爱是最初的感觉。指尖沉浮岁月，感动如戏浮现，任夕阳漫过天边。
外面何人？臣等求见赤云大人。臣等有话要对大人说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赤云大人，可还记得2代玄木王的嘱托？当然记得。玄木现在危在旦夕，上一代玄木王又死于宣阳王之手，此仇报是不报？当然要报。我等恳请赤云大人兼任玄木王，为玄木若将2族共主。你们都是这个意思？我不是玄木中人，不会做这个玄木王。大人，童征死后，玄木实力再次下降，随时都有被灭族的危险。大人，您可不能置玄木于不顾啊！大人，请您看在2代玄木王和100万玄木子民的份上，救救玄木吧！求大人带领我等夺回玄木失土，我等誓死追随大人。我等誓死追随大人。下一任玄木王，自然要由云桑的子嗣来继承，这点绝不会变。但是，我也绝不会忘记2代玄木王的嘱托，还有上一任玄木王的被杀之仇。请大人下令发兵反击宣阳，为陛下报仇！为陛下报仇！是孩儿没能替哥哥报仇，还害您丢了性命。娘，您走了，日月天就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娘，孩儿觉得特别的无助，您教教我该怎么做？娘，你听到孩儿在跟您说话吗？娘，我真希望死去的人是我。娘。你母后这几日的情况如何呀？经过调养之后，身体好多了，只不过这心病恐怕需要些时日。父王，阿莫有个事情要说。说吧。再过几天就是四嫂的头七了，请父王亲自为四嫂举行葬礼。此事不妥。义理不管怎么说也是行凶在先。我要祭祀义理，便是置宣阳的法度于不顾。而且那日正好是禅雷氏的头七，于情于理皆是不合。难道父王还不明白四嫂是为何而死吗？好吧，此事不要太过张扬便是。谢父王。不过，孩儿还有一事请求。说吧。那些被关押的涉河将士，都是我宣阳的功臣，当日挺身而出，也只不过是护主心切，并无恶意。如果父王将他们处置了，恐怕会寒了将士们的心。我觉得，不如让他们将功抵过，作为洛瑶的贴身侍卫，驻守昭云殿，
此举，一来可以稳定军心，二来也可以让洛瑶日后有个依靠。这样也好，洛瑶此刻无依无靠，我正担心有人会借机对她不利。如此一来，我便放心了。阿莫代洛瑶谢过父王。殿下，仪式可以开始了。不行，姑姑还没有来，再等就会误了吉时。我说什么时候开始才能开始？可是这时辰不对，这里面躺的是我的爹娘。你来做什么？你再往前走一步，我便立刻杀了你！你怕什么？我的3位哥哥都是被你们害死的。我一个弱女子，还用得着你如此戒备吗？玉晨死了，那在汤谷疗伤的玉晨是假的。娘，你听到了吗？害死哥哥的凶手早就死了。如此一来，那昭云殿便再也没有翻身的机会。娘，我终于替哥哥报仇了。连此等密事你都告诉我，看来你是有备而来。不过小妹，未免你也太低估我了吧？我已经用灵力探查，此处除了你我，并无其他第3人。莫非小妹你觉得就凭你那点修为，还想置我于死地？你错了。我今天来，没有想过要如何杀你。换句话说，我根本不需要想。因为你已经是一个必死之人。你说什么？不妨告诉你，很多年前，我娘与前任玄穆王是结拜兄妹。玄穆王病危之时，将他的毕生心血玄穆百草经送给了我。难怪你能混淆视听，生了赤云的孩子。不过你要以为区区一本玄穆百草经便能要了我的性命，未免也太过天真了吧，小妹。你我从小由同一位师父教导，我很了解你的灵力运行。也正因为如此，给了我一个可以杀掉你的机会。这几日，你常常在这里一跪就是1个晚上。伤心之时，护体的灵力就会十分的微弱，邪气也很容易入侵。墓穴被灵力加持过，如果有毒，我一定会有反应。没错，但我用的不是毒，反而是让灵力可以迅速提升的药。刚刚你听到大哥的死，情绪激动，狂笑之时，吸入了很多不该吸入的东西。这些也不是毒，不过和你体内的药结合之后，再加上你独特的灵力运行，就会让你的灵力迅速地汇集在你的心脏，用不了多久，你的心脏就会因为受不了强大的灵力，爆裂而亡。你现在知道了吧？我想杀你，不一定非得用毒。小妹啊，为了杀我，你可真是煞费苦心呢。
不过你还是低估了我。就算我活不了，拉你一块儿去死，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如果我今日不杀你，日后你会不会对洛瑶下手？对，他娘杀了我娘，我就一定要杀他。你们赵云天的，一个也别想活！我可以不杀你，但是你能不能答应我，离开宣阳，从此不再回来？阿莫，你还记得这条伤疤是怎么来的吗？九哥，快看！不要出去！不要出去！不要出去！阿莫妹妹！救命啊！阿莫妹妹！阿莫妹妹！救命啊！阿莫妹妹！你走吧，永远不要再回来。若要回到小时候，该有多好！可是我们再也回不去了。阿莫，这次的妖怪太强了，我们都输了。王姬，你总算是来了，赶紧开始仪式吧。四嫂，你可以安心了，以后不会再有人伤害洛瑶。阿莫，你究竟做了什么？洛瑶，我们回家好不好？
洛阳，姑姑有些累了，你先回屋休息休息吧。晚上姑姑再陪你玩，好吗？姑姑，我听话，带她下去吧。是殿下。阿莫，是你杀死了吉仪。他可是你九哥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我宣阳没有你这种不仁不义之徒，我要代表宣阳清理门户。住手！你要杀就先杀了我。你知道吗？他在陈雷氏墓前杀死了吉仪。陛下说阿莫杀了吉仪，有什么证据吗？还有什么证据？除了他，谁还会做这种事情？许多年前，玉臣指责宣阳会杀死了常州，陛下不也曾质问玉臣，问他要过证据吗？如果当年陛下能够秉公处理宣阳会，事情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吗？常州死后，我就怕你和吉仪会走到今天这步。我不顾所有人的反对，特意让一个师傅教导你和吉仪，让你们一起学习，一起玩耍，一起长大，就是希望不要发生今日的事情。你还记得你这胳膊上的伤疤吗？你还记得吉仪是如何救你的吗？我不让医师把这个疤痕去掉，就是为了让你们一辈子都记住，你们是血浓于水的兄妹。都怪我，怪我教导无方。从今往后，你的事情我不再过问。在宣阳，你愿留便留；若不想留，你就回你的凌云去吧。娘，是我杀死了九哥。过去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老头儿，浩许死了，童真也死了，整个玄牧都希望我出兵宣阳。你觉得我该怎么做？赤云大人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全军整顿完毕，若江那边也送来了大量的兵器，许多若江的儿郎听说大人要出兵，也准备当兵追随大人。若江只提供后勤保障即可，不要让他们直接参与这场战争，因为这场战争与他们完全无关。这是属于玄牧的复仇之战。是。传令下去，全军出发，进军复原，反击宣阳。遵命。虽然我知道这一天总会到来，但当它到来的时候，我的心中还是充满了迷茫。赤云果然出兵了，以玄牧执政的名义，正式和宣阳开战，发誓要为浩许报仇，夺回失去的土地。这一号召，点燃了玄牧族积蓄已久的怒火。 ，
很快，赤云趁着宣阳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就夺回了府原。父王派七哥宣阳修和大将苍林出战，被赤云打败，七哥战死，两边的仇越结越大。接着，赤云以极快的速度夺回了玄牧失去的那6座城池，继续向宣阳进发，兵临宣阳要塞统领关。整个宣阳的形势急转直下，朝堂之上也为了该派谁迎战，吵成了一团。二位大人不要争了，慢慢说。而昭云殿终于恢复了平静。母后受到的打击太大，身体每况愈下，平时只能在院子里面晒晒太阳，闲着的时候带带孩子，还教了云桑姐姐一些母亲家的秘术。而我再也没有回过凌云一次。我不恨圣人，却也无法再去见他，因为那会让我想起四哥的死，在火海之中，决绝而无望的死。陛下，赤云大军已经兵临统领关下，而统领关后便是我宣阳广袤的腹地，还请陛下速速决断，应该由谁来领军增援统领关？将由我亲自出马，迎战赤云。陛下不可！上次陛下御驾亲征，受了重伤，这次绝不可以身犯险。你们谁都不要劝我，我的几个儿子，老大重伤，老二、老三、老四、老七战死沙场。我作为他们的父亲，怎么能龟缩在宣阳山？我是宣阳的王，是一个替孩子报仇的父亲。我要保护好我的族民，保护好我的家人。陛下，老臣愿跟随陛下远赴统领关杀敌。安华，你年岁已大，就留在宣阳山吧。赤墨陈方，随我出征。是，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我宣阳跟凌云结盟多年，之前攻打玄牧之时，凌云就未曾派过一兵一卒。此次我宣阳本土遭袭，凌云也该出力了。安华，你赶快挑选合适人选，赶往凌云，说服凌云圣伦，即刻出战。老臣遵命。皇上，这次赤云来势汹汹，咱们绝不能轻易出兵，做宣阳的替死鬼啊！不过我们可是和宣阳有盟约在身啊。您可以借王妃不辞而别，迟迟不肯回凌云这件事情，不可，绝不能将阿莫牵扯进来。那就只能说，韩燕在外招兵买马，对凌云虎视眈眈，王上为了保住王位，没有精力出兵相助。那就这么说吧。皇上，门口那位使者我已经劝了很久了，还是不肯离开。你就和他说，韩燕意图反攻凌云，我们实在是有心无力。是，皇上。咱们找的这些借口，恐怕瞒不过宣阳王很久。瞒不住就瞒不住，他现在绝不敢跟咱们撕破脸皮。谁让咱们的实力比不上宣阳和玄牧呢？咱们能在夹缝中生存下来也是不容易的。越是到这个时候，越不能掉以轻心，否则可能陷入万劫不复之冤呢。宣阳军死守不出，这城实在是有些难攻啊。统领关是宣阳的门户，向来布置的固若金汤。要不是已经拿下了周边的所有小城，这仗就更难打了。宣阳那边的增援有消息了吗？还没有。也不知道这次是跟谁交手。将军，
雨辰还有一事担心。说。从玄木山到这里，咱们算上复原，已经打下7座城池了，将士们多少有些疲劳，再加上路途遥远，现在又是春季，我担心粮草的供给可能会有些问题。说的有道理，所以咱们不能任由宣阳拖延下去，要尽量速战速决。只要能够拿下统领关，咱们就有大把的调整时间，再进攻宣阳就容易多了。参见陛下。怎么，出使凌云的人回来了？正是。凌云圣伦怎么说？凌云圣伦借口韩燕在外招兵买马，拒绝出兵增援。果然不出我所料啊！陛下，这凌云圣伦竟然无视两族盟约，屡次拒绝我们出兵的请求。等这次击败了赤云，一定要给他们点颜色瞧瞧。那也要等击退赤云以后再说了。安华，我不在玄阳山的这段日子，玄阳就交给你了。是，陛下，老臣定尽心尽力，不敢丝毫懈怠。初见若缱绻誓言，风吹云舒卷，岁月间，问今夕又何年？心有惜，但愿执念，轮回过经年。弹指间，繁花开落多少遍。